流浪中国，我们来到海南澄迈县了。澄迈是海南被低估的县城，它的 GDP 仅次于海口、三亚、儋州。澄迈也是联合国认定的世界长寿之乡。澄迈处于世界公认的咖啡带上，这里的福山咖啡据说世界一流。1万年前的火山喷发为澄迈带来了富硒沃土。快过年了，囤上奥利奥，超市得卖30多，万人堂6盒我才买了27.5块。奥利奥旗舰店是我们的儿童回忆啊！澄迈也太温暖了。我们来到这边的商场，应该是这边的市中心吧？这边停车也不收费，那好多朋友都对椰子很感兴趣。旁边的一个公园停车也不收费，对于我们床车流浪太方便了。而且这边还有接水充电的地方。澄迈这边的花市卖的花也非常的丰富。在这个澄迈 City Walk， 感觉也挺好逛，各种特色小吃。哇，这边在卖什么菜？卖的人这么多哦，这个都是卖的水果，菠萝，加的是辣椒盐。哦，加的辣椒盐。要一点，人家还要的鸡爪呢。老板，我也需要一点这个菠萝跟芒果。多3块啊？3块钱买单。老板，一共多少钱？6块呀。我来吃这个店，椰香饺子店。哇，人太多了，是不是都是游客呀？哇，好多面包。这个感觉类似于海口的老爸茶，这边的点心也类似于广式点心。我们要了1笼这个烧麦，1笼牛肚，要了1份这个干捞饺子和1碗牛肉面。开始享用我们在澄迈的一餐喽。这个水果泡菜真的很好吃，撒上辣椒盐，完全不会觉得味道很奇怪。不喜欢吃菠萝的人都觉得菠萝变好吃了。其实我没吃出它的辣椒和盐味，这个是有一点点奇怪的。它的口感有一点点像甘草水果。海南的牛肉面也挺好吃的，口味很清淡，牛肉非常的嫩。想不到澄迈的美食这么赞。这个干捞饺子的话，好像是韭菜的，也挺香的，感觉搭配辣椒酱会更好吃。然后我发现海南这边的辣椒酱竟然叫做猴柱酱，烧麦里面是肉和虾，吃起来也很赞。我有的时候就是蘸着这个猴柱酱吃，这个猴柱酱话说真不赖。牛肚的口感也感觉很像广式的口感。面包我们要了一个叉烧包，一咬开啊，里面就确实是肉。这一餐一共消费60块。饭后吃点车厘子，这个车厘子品质还挺好，5斤才166。本来国坊水果生鲜旗舰店，我是在多人团买的，又脆又甜。晚上就在我们的床车休息了，这个是我们的床车。虽然海南很温暖，像夏天一样，但是没有那种酷暑的感觉，所以在车里睡觉完全 OK。